林昶佐被在地摊贩呛虾，一点都不关心万华，但他这样说：“我们其实也有这个做相关的这些影片啊，那相关的这一些，过去一个将近两个月以来，我们做了哪一些事情？其实，在我们的这个网络上面，不管图文、影片，其实都非常的清楚了。什么影片？啊，你给我看到。”我另外的影片没啦。哎，在地人没有看过影片耶，我们来找找，原来还真的有那么一支影片。我看到有些人来质疑我们，你到底为万华做了什么？6月22号 PO 的影片，原来就是在澄清当初外界对他的质疑，说他不关心万华，因此影片当中不断强调他有多关心在地。我们听到有餐厅不送餐到医疗院所。我们立刻协调团队跟朋友清点资源，分送便当。现场和影片当中，林昶佐都说他帮万华争取了好多事，都写在脸书上。我们就来看看这几天相关万华的文章。7月1号呼吁万华应该尽速增加施打站。6月29号，淮南摊贩竟打完疫苗才被通知确诊。6月28号，质疑夜市解封问题，标题都是万华，但内文都在打北市府。林昶佐现在还被爆料，当初拜神明求当选，却骗了神。你当选的话就把弄个一篮水果来来拜拜哈。林昶佐没真的当选了，结果一篮水果都没来，基本的水果没多少钱没拿来拜，怎么这样骗神明？最后这水果是由在地人提醒，才由助理送过去，让庙方负责人心冷，不再支持。林昶佐被呛，也呛出万华人对他的各种情绪。TVBS 新闻，侯富华、刘采薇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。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